咱要来领受分享主的话，咱大先来做祈祷。听人的主，上帝感谢你，感谢你，阮伫这个秋天开始凉冷的时，阮做伙聚集伫遮。阮若要对主献上感谢，也要通过这感恩节，搁一遍思考主你的话，互阮的生命中间，成做一个感恩的人，成做一个有属灵气力、对主领受着听的人。愿你的话成做阮的帮助，甲气力。祈祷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免。今日即摆咱三甲来领受即个主题，讲上帝悦纳。悦纳的意思讲上帝足欢喜啊。若用较特别的话是讲上帝足介意的，足介意你感恩。因为这感恩毋是讲一个表达，是像一个献祭，是对咱对遮所读的诗篇所来吼。当咱小等的下当搁煞一节来三甲学习啦吼，咱下面会学习这个经节，所以对伫上帝来看，感恩毋只干那是一个心意的表达，就是一个祭物，是感恩做祭。咱知影古早献祭毋是随随便便讲我要献祭就献祭，你都要通过祭司，甚至重要的时刻都要大祭司才会当做，表示迄是真慎重。非常的严肃，当感谢就会当成做祭物，这是何等美好的一个祭祀啦吼！所以感谢是成做献祭。伫诗篇50篇的14节到23节，伊讲这是上帝所悦纳的，上帝悦纳的，上帝所欢喜的，上帝所喜爱的，上帝感觉伊是上大的美好的心意。咱讲感谢嘛是对至关的行愿吼，台湾人真容易了解什么叫做行愿啦。但是伫民间的社会，行愿的意思通常拢是物质上的。讲你若互我得到吼，头奖吼，我就行你偌济吼。你若讲好，我得到1万，我行2万，你就甘愿，大家拢甘愿，毋是啊？你若要得较济，要行少，大家嘛会晓啊。这无本的生理嘛。对上帝行愿的意思是，毋是物质上的。对上帝行愿是因为伊奇妙的保守，伊保守你的心怀意念，伊保守你的脚步在我，伊引带你头前的道路，不一定是顺境哦，逆境得到平安嘛是一种的祝福呢。所以。行愿确实是一个对心底、对上帝的感恩吼。50章43节伊讲，凡若献感谢做祭，就是尊重上主。伊讲，若是用感谢献祭的人是咧尊重我，顺坦主命令的人，伊要受到拯救。这经节拢是咧甲咱提醒也好，也是咧甲咱教导讲。用感谢做祭，献上感谢的祭，就是尊重咱的主。而且重要是，这所上帝所欢喜的。你知影头一对兄弟啊，该阮献祭，上帝有接纳无？上帝毋接纳呢？所以表示上帝有接纳的祭才是好啊。若无吼，你黑白献都无效，迄是假路的就对啦吼。所以用这个做咱的起头，咱来思考献祭感谢的祭到底伫咱的生命中是有何等的要紧？哥林多前书1章40到90，拄则咱所读的，是保罗对哥林多教会一种感恩，对上帝的感恩。所以这嘛是用一个牧者的身份，用一个开拓者。这个宣教师保罗对哥林多教会因的所有的表现，用一个祭物献予上帝，所以伊就描述，伊写配合哥林多教会，用安尼来描述伊的感谢。伊讲：我时常为了恁得感谢我的上帝，因为伊通过耶稣基督赐恁恩典。一个牧者为着教会兄弟姊妹献祭感谢，这是真宝贵的吼。意思讲。这间教会互保罗心底对主来感恩啦。安怎感恩呢？有几项伊下面的经节。第一个，伊是讲是
因为主的恩典，互咱伫基督内面，逐项拢富足，而且佫充满充分的知识甲口才。白话的圣经是讲，互恁通过基督，逐项得到富足，充满逐款的口才甲知识。意思是，哥林多教会兄弟姊妹领受到逐项拢富足，吼，逐项拢富足。逐项富足什么意思？一句话若定，就是逐项富足是表示你拢无欠缺，心灵富足、家庭富足，甚至包括你的物质财务嘛富足。这敢毋免感恩？而且佫充满着知识甲口才，意思是伫主的内面，互咱充满着智慧，有迄个喙水，有迄个口才，通宣扬主的听，会当见证上帝的祝福。当第二，伊讲其中是个上好的见证，上好的见证。伊讲伫咧听候基督显现的时，无欠缺任何一项的文书啦。讲恁基督的信息已经伫恁中间坚固，互恁无欠缺什么文书，通听候咱主耶稣基督的显现。意思是，伫主的内面已经有得到圆满的恩典，逐项拢无欠缺。安尼是表示伫主的内面，即个教会兄弟姊妹领受到即款的恩典是何等的美好。第三项讲主要对头到尾帮助咱。互咱伫主的基督降临的时阵，无通指责。意思是主也要持续帮助咱。当主降临，意思讲到最后迄日，到耶稣基督再临迄日，互咱无通指责，是讲无欠点啦，吼，啊无缺失，啊无漏沟，啊无浪占，安尼表示就是另外一种的圆满嘛，吼，一种的圆满。保罗佫勉励这个基督徒讲，信息的上帝呼召咱甲伊的囝耶稣基督有团契。团契这两字咱变做名词啦，所以意思是结连的意思，吼。咱相离团契是一个团契，一个名词哦。但团契内面有团契较要紧，团契内面有三听，有三结连。咱兄弟姊妹三听三结连，叫做团契。若安尼咱甲耶稣基督团契，佫较宝贵。所以，伫保罗先生读的这段咱所读的这段经文，嘛会使讲是保罗为着哥林多教会兄弟对心底提一个感恩的祭来奉献予上帝。伊所描述的，就是伊对主所领受的。特别其中的这节吼，互我有一个感动啦。有关基督的见证已经建立伫你中间。牧师若是学亲像保罗先生吼，我讲我伫今年有甚物通感恩呢？为着教会感恩呢？我感觉讲，咱拄啊完成的第7期的幸福小组，就是一个上水的回应甲见证。保罗为着这个哥林多教会的基督徒献上献祭。伫顶日咱的小组举办福音大会，有一组吼。自然小组伊设计一个桥段，就是一人分一张纸，讲来，咱这个小组员包括咱的这个best， 恁是毋是下这张纸来写3项？你感觉这年来感谢的事？我嘛参加，我就甲写第1项，我讲感谢上帝，你予阮富强教会兄弟姊妹，大家平常真三听。真合一，热心服侍主，特别是，互咱富强教会有真做一个爱传福音、牛传福音，而且是骨力传福音的教会。我讲这是我其中的一个感恩啦吼。所以保罗先生为着哥林多教会献祭，要讲牧师伫遮为着咱过去这2个月，大家拍拼。招 best 招无队友来教会，用尽各种的方法，就是有口才，嘛有知识来传福音。我简单甲咱
即摆幸福小组简单用相片，互咱小可影一个，因为有真侪兄弟无拢伫第一线参与啊吼。咱敢若周报听到消息安尼吼。咱即届拢总有8个幸福小组，有8个幸福小组，就是8组就对啦。啊，我初甲统计，因为还无精密，因为迄周报咧呈现的，有诶即礼拜有班，迄礼拜有班，但是我估计起来，咱伫即2个月中间有接触85个到90。若讲佫有诶来100、200个，那假如我想差不多100位啊，100位诶即个慕道友。参与诶同工吼，当然为共一组啊参加4摆、5摆、6届、7届、8届，有150名。互咱感觉上感动的是，那照场次啊，场次差不多有55场，意思讲，咱的教会伫即过去2个月、2个多月有办55场的布道会哦，55场，虽然是真小型，但是大家吼，牧师上感动的是讲，逐摆咱的小组拢会讲，牧师啊，你来甲阮勉励者，甲阮鼓励者，但是我拢想讲吼。恁讲的比牧师较好啊，因为熬见证、熬讲信息，嘛熬带破冰，啊嘛熬带歌。我见讲这55场的中间，有55场的诗歌，有55场的见证，有55场的信息，看起来较像安尼不着痕迹，但是我感觉迄威力是足大，迄是静默当中，上帝在运作的伫咱中间。讲这伫今日感恩节，迄是牧师感觉上好的祭物献互上帝，吼，毋是迄个实际的迄个祭物啦，是即个无形传福音的祭物。啊，当这小组中间，咱来看啊，每一场拢真盛况啦，吼。这组是叫做借力幸福，借力幸福小组是咱以赛亚牧区的。这组是自然小组，用拜5暗。这组是第3组是乐活共学营。这组偌有创意，你敢知影？伊竟然伫网络招生啦，伫网络顶面招生，讲有人要来学才艺的无安尼？啊，也毋捌你啊，毋是招，讲这个是我的8时甲招来，是讲你有趣味学这无？啊，咱的密政小组哦，因就是有这个创意吼，用手作来真做招呼人来，而且佫公平的哦。你要来学手作，真欢迎，但是你都要听我讲福音，安尼才会当真做学员安尼。啊，真正大家认真，甚至有人对家己来安尼啦。啊，伫咱中间举行差不多6、7礼拜安尼。啊，因都真有创意哦，第几礼拜都一个1、一个2、一个3安尼吼。啊，那这个是叫做武力幸福，武力幸福，武力幸福是咱的3人小组。啊，因办真多啊，足大型的这个活动吼，啊，逐摆拢真精彩。这个是咱的老院长、老刘书记院长因呼召新老病院的这个同工作为举办这个启动幸福。因感觉讲，伫病院内底本来就是用传统音做优先。啊，所以伊嘛足重视讲，对外传福音，啊对内嘛爱对遮个员工来传福音，所以伊拢会招一阵遮个较属伫主管吼，也是讲伊足亲近的核心的同工，伫遐来传福音互因安尼吼。这是遇见真幸福，是咱的喜乐小组，因办伫咱宛如执事的厝底下办这个热情的。这个福音活动吼，嘛来教会举办这个爱餐安尼。这第七组是好家在幸福，是咱的果子小组吼。哇，因的小组吼，毋是大人哦，囡仔佫较侪安尼。啊，所以等于共一场幸福小组有大人啊，佫囡仔安尼吼。啊，这是因顶礼拜出外的相片。佫一组是遇到幸福遇到幸福。嘛，这个小组嘛办几啊年啊吼。啊，就遮个贝斯来到教会中间，啊，因嘛做伙举办即个福音的餐会。有诶小组可能
筹备也是人员无够，因就是办单场的，也是2场的即个福音茶会。咱的约书亚牧区有即3组信会小组、用作用小组、亚比斯小组，因有的是单独举办，有的是联合举办吼。即个福音的茶会也是餐会，嘛是共款招这个 base 来。设计其中的逐个桥段吼，拢准备啊足好势，有诶吼巨细靡遗哦，敢若一个幸福小组的活动，也是一个福音茶会，迄时间表拢写啊清清楚楚，迄比一间教会咧办搁较认真。搁咱的保罗牧区，因就是直接来办福音的茶会，分无共款的时间来办吼。这是慧兰小组，这个是自强小组，这个是这个底波拉小组，这个是咱的这个应展小组，拢办这个单场，等于是单场的幸福小组就对了吼。咱的基甸牧区，正也咧办，也未完成的，有基顺小组，有基立小组，有基训小组，搁有儿童福音茶会安尼吼，昨昏在办的吼，有的牧师无收到相片，真歹势。因遮的小朋友吼嘛足大阵就对啦吼。现在即个牧师分享遮的，毋是讲哇，咱办这么热闹热吼，有啥物庆祝的？我感觉上大感动的所在是，咱富强教会已经具备即款传福音的基因、传福音的热诚。传福音的技巧，像圣经甲咱讲充满着逐款的口才甲知识，因为咱耶稣基督的信息已经伫咱的中间甲咱建立啊。这是感觉讲做牧者，其实我拢毋是第一线，拢伫边啊，拢伫陪伴，拢咧看，拢咧甲因応援，甲因拍扑啊，甲因鼓勵。但是我看讲，咱的教会有一阵勇敢的。传福音的精兵，这个爆发力实在是无可限量。若要讲有啥物需要搁较进步的无？我咧感觉讲，咱7、8年来，咱举办的幸福小组已经成做一个真水的形啊！吼，咱家己有家己的文化。那过来较需要是，毋若是小组，毋若是团队，是每一个兄弟姊妹，你拢知影讲，我是富强人吼。无传福音就对袂着啊啦！逐个人拢会晓传福音，会晓讲信息，会晓讲耶稣基督的救恩。那安尼，咱4、500个人就是4、500个基督的勇士。咱真期待即款的这个进展会当佫继续伫咱中间。所以牧师用这个献上感恩祭，那是咱兄弟姊妹，咱来学习讲感恩。就是要互咱的生命更较美好啦，吼，互咱的生命更较美好。咱事实就古早到现今吼，真侪的材料拢是咧讲起讲教人要安怎感谢。用人的角度歹讲吼，迄历代古早有真侪迄古早的语言甲故事、寓言啦吼，甲故事拢用动物咧表达感恩啦，其中有2个吼，真出名的感恩的故事，就是印度有一本古早册，就是叫做《五卷书》。其中有一个故事叫做鸟鼠啊救枪的故事。佮另外，伫咱出名的《伊索寓言》嘛是用动物来做例来做故事，讲是一个高下报恩的故事。这故事可能咱伫这个童话啦，也是伫咱的网络内底拢定来看到。不过牧师用这个来做引言啦吼。伊咧讲，伫咧印度，咱知印度出迄个枪啦，有迄个枪。简单讲是讲一个所在，荒郊野外，拢无人住的所在。足古早都有一群鸟鼠啊，伫遐世代咧传演，吼。迄个风波伫水边。迄鸟鼠会晓挖空嘛吼，挖来挖去，挖亲像一个别庄安尼哦吼，一层搁过一层，秘伫洞内，生活足快乐，一代繁衍过一代，无拍算讲，有一届吼，有一只象王啦，象的王吼，带一群伊的象的百姓安尼
弄来弄去，行要去水边，来啉水啊！无想讲哇，这阵枪迄骹地偌大诶，揽来揽去啊，揽对迄个鸟鼠诶，迄个因的别装顶悬去哩。你知影讲揽落到个土塱落落哇，有个鸟鼠歪头去啊，有个打扁去啊，安尼。哇，一大群鸟鼠安尼差不多损失足多去就对啦。哇，遮个村落遐鸟鼠讲，赶紧招来讨论讲，这阵枪我庞然大物呢甲咱打死若搁来一摆，咱就寸草不留啊，就对啦。连流传的经济拢无去啊，赶紧来想办法，无性命危险嘛伊想一个办法讲，安尼咱叫几只鸟鼠较勇敢的，走去水池边，起来找这只象王。因真正走去象王头前讲，象王啊，拜托啦，象王啊，拜托的，阮有话要甲你禀报啦。讲恁离遮无偌远的所在就是阮的徛家呢。阮拢秘伫洞内因滚啊世代子子孙孙伫遮咧繁衍。恁一个要去啉水骹踏过甲阮的鸟鼠拢打死了去啊！你若搁打来打去，打几遍阮就拢无剩啦。讲你若可怜阮请你敢会当挖对别条路去挖别条路。就是因为像阮即款安尼小东西看毋食物啦甲你遮枪遐大只。毋过无一定有一天恁会得到一寡好处嘛，无一定呢你留阮一条性命，无一定有一天会报答你啊！这个象王安尼真自信啊，想的讲好既然我打过恁的遮的房屋我洗你别位去安尼。这故事咧讲起着安怎呢？过无偌久，市内迄个人迄个王要来掠大象，命令这个掠象大队甲这个象拢掠起来，包括这象王因为足粗的手甲绑只象的骹啦、颔骨拢绑的，去绑伫个大树的树壳内底下顶悬安尼。哇，拢袂叮当啊！象是为束缚，是为限制啊。这象王就开始想讲，哇，到底什么办法？要用甲带，我虽然足有力迄手较粗会去伤着啦，无法度。伊想都想无，突然间互伊想讲，无偌久以前，一只遐鸟鼠甲我讲，你若需要咱找阮呢？就真正，伊甲因迄阵枪内底有迄无互掠着的，因走来边仔咧看，甲一只母的象讲，你拜托去咱顶下要啉水迄个山坡去找鸟鼠，拜托因来甲咱帮衬一下安尼。这只母象真正走去到迄个鸟鼠聚集的所在甲因拜托讲，恁敢有啥物办法来帮阮遮受束缚的大只象安尼啊？这象王甲象群拢互掠着安尼。像安尼，遮个鸟鼠招规大堆拢走来到这大树的边大家看到讲象遐有力，毋过迄阵变做上无力的因为因带袂长但是这阵鸟鼠讲，咱有样武器比象较有力，大家拢爬去到迄大树的顶面用因的上力的喙齿甲迄大丛迄大棵的树夹了，迄个树就断去这个象就得到拯救无亏咱遮鸟鼠竟然救到大只象，是表示什么？你对人有恩慈，别人报答你就是救你的性命。另外嘛同款，这个伊索寓言的故事啦伊索寓言的故事就是讲鸟鼠迄个狗兄报恩。这个故事伫迄个伊索寓言内底讲，有一只小只狗兄无细字落入去水泥内底这狗兄无啥会受水，无偌久就要淹死突然间一只粉鸟看到一只狗兄伫个水安尼挣扎赶紧伊就飞去树边夹一粒叶赶紧弹落去伫个狗兄边迄只狗兄看到遐大粒的叶赶紧爬起来，哇！就会当迄个叶
流去到溪边，爱就爬起来啊！啊，只狗仔赶紧甲这只粉鸟洗倒下。过无偌久，这只狗仔毋过行到河边啊，看到拄啊好有一个拍拉的人，哇！摕到迄个弓箭吼，弓箭啊，准备要来射迄只粉鸟啊！啊，这狗仔讲：哎哟，安尼若互迄箭射着啊，这只粉鸟早就无命呢。这狗仔讲：啊，我要来甲救啊！要画大声嘛画无啊！蚂蚁吼急中生智啊，伊嗖去到狗遐，啊，迄个拍拉的人吼，猎人吼，伊骹边吼，怎甲夹一喙安尼，甲迄个猎人夹一空，夹一个，啊，迄个猎人挺一个吼，怎手要去摸的时阵，哇，迄个箭射你边仔去啊，啊去，迄只粉鸟赶紧飞走安尼。因为这是古早流传出来迄款感恩的故事啦。你对别人有恩，别人不会报你，可能更较大。啊，这是咱对看到的故事。啊，所以这个故事互咱一个提醒，就是讲，你有时对人一个小小的祝福、帮赞，有时会变做你救命的恩典。历史中真侪出名的人嘛咧讲感恩的话啦，吼。马丁路德讲，袂晓感恩，就亲像咧偷体。你袂晓感恩，就亲像咧偷体。迄个诗人但丁，伊讲即个讲，放伫地狱中间的，吼，关伫地狱的啦，吼，毋是肉体的罪啦，就是遐个吼，安尼愁眉苦面安尼，毋知感恩的人，关伫迄家家拢是这，哇，关伫地狱的所在。咱民间有一句俗语讲，人袂当忘本，心袂当忘恩，吼，手悬万丈无忘根，人若飞鸿无忘恩安尼。伊是讲树较大丛吼，你都根爱直咧啦，若无根吼就无效啦。人你安怎偌年啊发展，你毋通袂记人的恩典，可能是你的老师、你的时段、你的好朋友对你的帮助。故事咧讲，上帝吼派天使来世间，摕两个地啊要来收物件，一个地啊叫做感恩地，一个地啊叫做祈求的地。啊，一个招一站了吼，要转去天国，要去天顶啊，发现讲，迄个感恩地吼，安尼空空啊，无啥物啊。啊，毋过迄个祈求的求讨的地啊吼，哇，底袂了，搬袂振动安尼。啊，这什么意思？咧表示讲，人常常吼是爱要讨要求，但是袂晓感恩。今仔日是感恩节，虽然这是对美国传来的感恩节，但是迄个故事啦，事实是共款的。咱台湾有台湾人的感恩节，但是你知影迄个感恩的意义是甚物？吼？啊，所以咱无共款的赞许，拢都爱感恩啦。无共款的赞许，拢爱感恩。第一，环境好歹拢爱感恩，环境好歹拢爱感恩。信靠上帝，相信伊参与咱每一天的事务。咱知影讲主拢甲咱同在，无论是好环境歹环境，咱拢感恩。帖撒罗尼迦前书5章16节到18节安尼讲，着不时欢喜，着继续祈祷，无论什么境遇拢着感谢，因为这是上帝所喜爱，爱恁遮的属基督的人安尼做。啊，所以拄则咱的慈宝老师在带诗歌时，伊咧讲，有的人吼跋倒嘛咧感恩，看起来毋是讲袂疼，也是无代志，是讲好佳哉。所以用感恩的心，你迄个艰苦就无去啊。第二项，咱来用施恩者来感恩。谢恩的人，毋是将你得到的好运啊、好代志啊，拢是你的运气啊、你的命运啊，哎呀巧合啦，吼，伊得到什么彩券啊，我得无到啦，伊得到是伊的好运。真正会晓感恩的人是，你要感谢是上帝迄个圣佮善的开力，迄开力伫伊的奇妙的内面，咱有得到。但你历史2章23节安尼讲，我的列祖的上帝啊，我感谢你，称赞你，因为你赐我智慧甲才能，阮求问你的，你已经启示我，将王爱要早的指示阮。
但你是一个感恩的人，所以虽然伊伫王宫经历真多的危险，啊，搁灾难，但是因为伊是个感恩的人，常常家己伫家己的蜜房咧祈祷，上帝互伊伫王宫的内面一直拢得到幸通。第三，毋是因为你拥有啦，吼，讲我有食的吼，真澎湃，今年吼我股票赚偌济啦，我事业做偌好啦，才要感谢。我的工课头路足好势，毋是，是因为你是蒙恩者。为了你这个人蒙恩来感谢，毋是讲我得到偌济来感谢。安尼大家知影意思吼？迄赞数是无共款的。安尼明年你拄啊好做生意无赚要安怎？你蒙恩的意思讲，我这个人伫主的内面是永远得到恩典的。无一定我的境遇，无一定逐项拢真顺境啊。所以信靠上帝，毋是为着完成的事来感恩啊，是因为伊为咱成就这个事。我成就这个事，我会感谢，但是我是主为着我成就，我来感谢。因为所书5章20节讲，就靠咱的主耶稣基督的名，为着逐项代志时常感谢咱的天父上帝。靠耶稣基督，意思是，毋是讲我会厉害，我的能力吼，我有甚物款才调，是因为耶稣基督为着逐项代志来感谢上帝。第四项是感恩，是将功劳归乎应得的人。感恩是因为你知影讲，我得到这美好，毋是干那为着我家己，是将恩典也是功劳归乎。若是对信仰来讲，是归乎咱的主。感恩是要互上帝所欢喜，甲荣耀归乎恩典的主。兄弟姊妹，诗篇69篇30节到31节讲，我要用诗歌称赞上帝的名，嘛要用感谢尊伊最大。用诗歌称赞，拄则咱敬拜赞美，咱唱诗歌来学了上帝。咱搁爱用咱的感谢的行动来尊伊最大。讲安尼会做互上主欢喜，会互上帝欢喜。讲比献牛、比献有角、有蹄、有迄个骹蹄的牛更较好。意思讲献实际的祭物吼，你对上帝诗歌感恩，用感谢尊伊最大吼，比实际上献一只安尼遐尔水的牛更较重要就对啦吼。有看到一篇小小的文章，伊咧教导讲，咱伫什么境遇拢都爱感谢吼。当然你嘛会使怨叹啊，嘛会使责骂啊，嘛会使安尼咒詛啊。但是伊讲凡事爱感谢，伊用安尼来描述啦吼。伊讲爱感恩伤害你的人，因为伊磨练你的心智。伤害你，搁要爱感恩哦，因为伊磨练你的心智。爱感恩欺骗你的人，因为伊增加你的智慧。哇，迄诈骗有够济吼！你若互伊骗无对，讲哎感谢你，好佳哉，我互你骗一下，知影讲迄个道义毋对安尼吼。爱感恩中伤你的人，因为伊磨练你的人格。爱感恩鞭拍你的人，因为伊激励了你的斗志；爱感恩遗弃你的人，因为伊教导你应该独立；爱感恩甲你绊倒的人，因为伊强化你的双脚；爱感恩责骂你的人，因为伊提醒你的缺点。这个拢是负面的，对毋对？我若拄到这个一项，我就惨啊！拄着遐侪项，但是竟然这个人的心智遐强，讲我为着这个感恩，因为这个拢成做我的养分就对啦，成做我的养分啦。伫顺境的人吼，无一定会拄着这个操练呢。但拄着逆境的时，你有这款的心态，因为你的心够强大，吼，你的心有够成熟，你的信仰有够强，所以约瑟拄着苦难的时阵，伊嘛是感谢上帝；但以理拄着艰难伫王宫受束缚的时，伊嘛是感谢上帝。咱拄着的困境甲艰难，敢有变较大？但是伊突破，而且赢过，而且对上帝领受上大的祝福。所以最后这段结论，你讲
感恩所有互你坚强有成就的人，因为日出东海落西山，秋也一天，喜也一天，拄着代志无转牛角尖啦吼。安尼，你互别人足舒坦，啊，家己嘛舒坦。兄弟姊妹，今仔日是咱过感恩节，咱为着50周年吼，对旧年开始，咱讲是毋是咱将咱的感恩用迄个行动来装备？伫50周年的时阵，咱要推动各项的庆祝、训练、大型的事工。咱两望讲通过兄弟姊妹，你我拢有份，无论是钱多也是钱少，你有气力就出较济，无气力有参与。啊，互咱感觉讲，即个事工毋是长老的份，也是牧师的份，是逐个人拢有份。啊，互伊通过即个庆典、即个庆祝，咱望讲2026年，规年度有无共款的系列的活动，有动态、有静态、有演习的，吼，啊有各种的大型的礼拜，咱通过即个亲像保罗先生。伫上帝面前，甲上帝献上感谢。伊安那甲上帝讲，伊讲我时常为着恁感谢我的上帝，因为伊通过基督耶稣赐恁逐项的恩典，互恁通过基督得到富足，充满逐项的口才甲知识。因为基督的信息一直在中间坚固咱，愿咱逐个人拢领受到即款的恩典，因为。即个50周年的庆典，若只干那少数人咧闹热，都无意思。是每一个兄弟姊妹，你无论是50年前就一只，还是最近旧年、今年才开始，你拢有份伫即个50周年的喜乐、感恩的中间。兄弟姊妹，咱下面要来为着这个需要祈祷的兄弟，来为着恁做服侍祈祷，为着这个。有心内有软弱、有病痛，要爱主去医治的。咱要请敬拜团有亚麦古来斗带诗歌，咱要请咱的代祷团队、咱的长老准备心。啊，咱听姊妹，无论是5楼还是4楼，伫咧心思的中。